哦，哇！那能给他包出来了，他姐夫说他那个。 本身就没有钱。你这用的是老抽炒的，对，是老抽，不是用那个酱油。酱油不行，味道不足。对，味道不行。做饭就点色香味都得俱全。 辣椒中等的啊，别把有辣呀，这根本吃不了。好了，完事，挺好的，你看看，你尝尝吧。我觉得还行。好，今天我又来到了上次吃这个麻辣烫的地方，然后他们家的炒面是我非常非常想分享的一道美食。我在这里吃了很多年了，他家的炒面和其他地方有一些不同。那么还是首先来看材料，面、青菜、豆芽，然后我点的是一份鸡蛋面嘛，还有鸡蛋。然后我还喜欢向店家再要一些这个红色的咸菜，我比较喜欢。这一份鸡蛋面是8块钱，价格还比较合适。哇，这个孜然和辣椒的味道真的是非常的地道。他家的这个面呢是属于那种，相对少见一点的比较湿的这种炒面，和上次拍的那个炒面完全不一样。哇，先尝一口。哦，哇，面的口感非常的顺滑，然后他家的这个孜然的味道，孜然的香味非常的醇厚，还有厚重。他们家的辣椒，哇，如此有攻击性的辣椒出现在炒面上，我觉得真的是非常对我的胃口，有点辣的，真的是有点辣的。外面有非常多的店卖孜然和辣椒这2种调味料的，但是你再买一些回去尝一尝，味道其实都不一样。我觉得老板真的是挑了很多家店才选中的这2种调料，确实非常非常的香醇和非常非常的辛辣。哇，青菜的口感软硬适中，而且炒出了那种蔬菜的甘甜。非常棒。再配上一点这个又咸又甜的榨菜，我太喜欢这个组合了。老板在炒面的时候呢，你可以看到他那个煤气灶，它是家用的煤气灶，而不是那种商用的，所以说火力并不是很足。所以呢，这个炒面就缺少了一些焦香，但是顺滑的口感呢又弥补了这些，我觉得还不错。这个炒面真的非常非常的让我满意，我觉得你可以来试一下，这个炒面的味道真的是非常棒，而且不要放太多辣椒，老板的这个辣椒真的很辣。好了，我是 S 先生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呢，就请订阅、转发、收藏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